离婚协议签到一半，他忽然呕吐。陆腾，我想吃酸的。他想了想，伸手一抢，把离婚协议抢过来，直接塞进垃圾桶。顾小乐，我可以离婚，但如果你还想把孩子打掉，我明天陪你去医院。声音略微有些沙哑，但磁性十足。顾小乐又惊住了，不过快速地从这句话里分析出了问题：一是原主不想要孩子，二是也不想和眼前这个男人过了。心中不由一阵紧缩，想了半天，舔舔嘴唇说：我饿了。陆腾心中诧异地看着醒来到现在不吭声也不哭不闹的顾小月，不过脸上却还是没有太多表情，问道：你想吃点什么？一提到吃，本来就神经大条的顾小乐眼睛不由亮了起来。我想吃馄饨，又酸又辣的那种。陆腾看见顾小乐亮起来的眼睛，微点下头，说：好，我现在去买去。顾小乐看着高大挺拔的背影，不由花痴，这么帅的老公怎么就不要了呢？然后环顾简陋的病房，又抬起手看看这白皙嫩葱似的小手，就知道原主是个十指不沾阳春水的人。然后坐起身子，因为打着点滴也不敢下床乱走，然后摇摇头，竟然发现潜意识里还有原主的记忆。现在是1983年3月，原主也叫顾小乐，今年20岁，刚出去那位是原主的新婚丈夫，叫陆腾，今年31岁，是某特种大队中队长，少校军衔。两人的婚姻是家里包办的。原主顾小乐一直看不上这个皮肤黝黑、不懂风情、天天冷着一张脸的陆腾，而是喜欢高中同学王川江，一个戴着金丝边眼镜的小白脸。顾小乐的父亲是陆腾父亲的老部下，因为自身利益，硬逼顾小乐嫁给了陆腾。新婚过后，就跟陆腾随军到这个西北某镇。这次因为顾小乐发现自己怀孕了，无法接受和一个自己不爱的人生孩子，所以和陆腾吵得不可开交，最后摔门而出，冲下楼梯时一脚踩空，摔了出去。神奇的是，孩子竟然没事。顾小乐长叹一口气，这个原主的脾气从小就是骄纵不可一世的，每次面对陆腾都是目光清冷，眼含恨意的，稍有不如意就哭闹摔东西，和邻里关系也十分紧张，瞧不起这个，瞧不起那个。想着想着，顾小乐不由要挠头，这原主给自己留下的可是一手烂牌啊。陆腾拿着饭盒装着馄饨回来的时候，就看见顾小乐坐在床上安静地望着窗外，没有平时的不可一世，竟显得娇娇弱弱，柔顺的头发散在白皙的脸颊两边。陆腾一直都知道顾小乐是漂亮的，新婚夜也是因为喝了点酒，不顾顾小乐的反抗，过了夫妻生活。然后顾小乐一直到现在都没有拿正眼看过自己，也一直分房而睡，平日里见面也是冷嘲热讽的，更是对上门来的战友摔摔打打。终于因为怀孕彻底爆发了，想到这个女人竟然不想要自己的孩子，陆腾心里一冷，推门而进。顾小乐被开门声打断了思绪，转过头看着冷肃的像冬天房檐上挂着的冰冷一样的陆腾，不由心叹，就这么天天面无表情，难怪原主不喜欢，不过我喜欢。想着冲陆腾莞尔一笑，说：你回来了，快点，我可是饿得不行了。陆腾看到脸笑得像花一样的顾小乐，心中一愣，不过面上倒没有表露出来。过去拉过一把椅子坐下，把饭盒放在床边的床头柜上，打开铝饭盒。顾小乐看见红油馄饨，不由咽下口水，还真是饿了。可是这右手打着点滴怎么吃？不等声响，陆腾已经一手端饭盒，一手拿起小勺舀起一个馄饨喂到顾小月嘴边。顾小乐惊讶地睁大眼睛，不过那是眼睛眯成一弯月牙，心情大好的张嘴吃馄饨，心里大呼：这个男人我要定了，反正穿到这个地方无依无靠。顾小乐边吃边心里盘算着，像个偷油吃的小老鼠一样，美滋滋的。
眼睛也亮闪闪地算计着。陆腾蹙眉看着吃着馄饨却一直偷笑的顾小乐，心道原来就这么不想要孩子，想和自己离婚，拿勺的手也不由紧紧了。虽然说对于这个新婚妻子谈不上多喜爱，可是大男人的自尊还是深深受到了伤害。两人各怀心思的人在还算和谐的氛围中吃完一饭和馄饨，这时候也没有餐巾纸啊。看着嘴角红乎乎的，因为吃的原因，小巧的鼻尖都是汗，小脸也红扑扑的顾小乐。陆腾犹豫半天，还是递上自己的手绢，因为以前顾小乐嫌弃过他的一切东西，就像他身上全是病毒一样，恨不得离他百米远。却不知道眼前这个顾小乐非比顾小乐呀，已经把他化为自己所有了。顾小乐毫不在意地拿过来就擦，还嘴里捣鼓，不够辣，下次再加点辣呀。陆腾也不吭声，点点头，拿着饭盒出去洗。顾小乐抓抓头发，这样不行啊，两人得好好谈谈，不能这么相敬如宾。没等陆腾洗饭盒回来，门外响起敲门声，顾小乐应声请进，病房门被轻轻推开，是个年龄27、8岁，一身军装的女军人，齐耳短发，小麦色的皮肤，五官说不出的英气。顾小乐愣愣地看着秦梅，原主记忆里是有此人的，女兵连的连长，可是他可不记得原主和这个秦梅交好啊。秦梅倒是不在意，冲着顾小乐笑道：“我过来看个战士，听说你住院了，正好过来看看，怎么样啊？”顾小乐一边想，不知道这个秦梅是不是喜欢陆腾啊？好多穿越小说都这样写的。一边微笑点头，好多了，一会就能出院了。秦梅其实以前是喜欢过陆腾，也仅仅是欣赏的喜欢而已。自从陆腾结婚后，这一点喜欢也变成战友情了。不过对陆腾这个小妻子也确实不喜欢的，闹的那些事，整个部队都是知道的。只是在医院听说顾小乐生病住院了，礼貌地过来探望下而已。秦梅望了眼顾小乐，还是忍不住说：“陆队长每天很辛苦的，每天训练任务重，而且经常执行艰巨危险的任务。所谓妻子，你要理解和体谅。”还想深说，又怕顾小乐翻脸，毕竟这位可是威名在外啊。却不料顾小乐微微一笑，点头说：“是，以前是我不懂事，以后我一定好好注意。”秦梅一愣，心想这顾小乐也不像传说中的娇蛮刁钻啊。等陆腾洗饭盒回来，就见两个人相谈甚欢，不禁诧然，对秦梅点头：“怎么过来了？”秦梅起来笑道：“新兵刚下连队，有个叫张小好的带着情绪训练，扭伤了脚，过来看看。”陆腾点头：“新兵对分配难免有些不理解，你们也要做好心理辅导。”然后两人就工作问题展开讨论，全然忘了病床上的顾小乐。顾小乐不懂，可是对说起工作，表情认真严肃的陆腾不住放桃花。没过多久，顾小乐脸色越来越不好了，尿急啊！好在点滴也没多少了。轻声打断：“那个陆队长，我点滴没了。”秦梅非常有眼色的起身说：“去叫护士。”而陆腾脸色铁青：“陆队长就这么想撇清关系？”护士来拔了针，顾小乐下床穿鞋起身就奔出去，留下一脸惊愕的秦梅和陆腾。顾小乐飞奔厕所，解决了生理需要，然后回病房的途中，看见走廊尽头有个落地镜子，上面写着“注意军容风纪”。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顾小乐终于看到了自己现在的尊容。个头估计1.6米多点，长发到腰，苹果小脸还有点婴儿肥，大眼睛有点圆，也不是挺挺的摇鼻，鼻头有点圆润，嘴唇肉嘟嘟，反正不算多漂亮，也不难看。按21世纪的审美，就是可爱的萝莉型吧。身材倒是很有料，目测这胸怎么也是 C 呀。顾小乐想起自己以前的飞机场胸，不由露出大白牙，森森一笑。
笑容还没有收起来，就看到镜子里多个人，除了陆腾还有谁？尴尬的挠挠头，笑着，我可以出院了吧？陆腾冷声，不用，明天直接手术吧。顾小乐惊呼，我不要手术，我要生下这个孩子。陆腾，我们出院吧。陆腾深深地看了顾小乐一眼，低声，先回病房吧。转身要走，顾小乐急了，拉住陆腾的胳膊，急声，不，我要出院，我要回家。咱们回去吧。陆腾看看抓住自己胳膊的手，走吧，先回家再说吧。顾小乐赶紧跟着回了病房，齐梅已经走了，两人谁也没有说话，简单的收拾了下陆腾去办出院。顾小乐心下不由一松，等先回去再慢慢攻下这个男人的身心吧。3月的西北还是很冷的，积雪刚开始消融，这回的乡村的路还是土路，往部队走的路尤为泥泞难走，走了没有2里路，顾小乐就走不动了。黑色棉鞋上全是泥，一走一滑，裤子上也甩满泥点子。原主的家庭条件还不错，这个年代都穿大棉袄大棉裤，他却穿着深棕呢子大衣。顾小乐嫌弃半天才套上，这会也都是泥点了。陆腾一直拿着东西走在前面，回头看见顾小乐一走一滑，小脸却满是倔强，这要是搁以前，早抱怨不休了。陆腾走到顾小乐跟前，我背你吧，还有10几里路呢。顾小乐一听10几里，立马小鸡啄米一样点头。好啊，好啊。陆腾转身刚弯下身子，顾小乐已经跳起来趴上陆腾的背，2个胳膊搂住陆腾的脖子。陆腾不可忽视背上那2团柔软的触感，身子僵了一下，把顾小乐往上拖了拖，大步走起来。顾小乐搂着陆腾的脖子，心里美滋滋的，情不自禁在陆腾耳边小声说，陆腾，咱俩不吵架了，好好过日子吧。陆腾紧抿着唇，没有吭声，心中却有些苦涩，自己何尝不想找个媳妇好好过日子，可现在自己过的日子在家属院就是个笑话。不知顾小乐今天为何转性这么说，明天呢？顾小乐见陆腾不吭声，也有些无趣，觉得还是循序渐进，慢慢来吧。像这么古板的男人，要是一下子转性也不可能。两人一时无话，在傍晚前到了部队大门。顾小乐也不好意思再让陆腾背着，要求自己下来走。陆腾也不坚持，两人一前一后进了部队大门，往家属院走去。一路上遇到人都会和陆腾打招呼，倒是像顾小乐不存在一样，直接无视而去。顾小乐不禁摸摸鼻子，感叹原主人缘真的是无极差呀。进了家属院，由于傍晚都在家吃饭时间，倒也没碰见人，这让顾小乐少了些尴尬。家属院就是简单的2层小楼，没有集星号星号暖，每家还是靠烧蜂窝煤过日子。1层楼住10几户，做饭基本都在楼道里，室内就是一开门有2大间，外屋有个大蜂窝煤炉子，烟筒通到里屋的火墙。炉火已灭，室内一片冰冷。屋内也没什么家具，外屋靠山墙有个单人床，床边靠着一个木头衣柜，另一边墙靠着一张八仙桌，有几个方凳。陆腾径直走进里屋，放下手里的东西说，你先收拾下躺着吧，我去把火生上。顾小乐点头，里屋看来是原主自己住的，粉色碎花的窗帘，1.5米左右的双人床，粉色床单，粉色被子，床边有个双开门圆木大衣柜，窗前还有个梳妆台，倒是显得和这个简陋的屋子格格不入。靠火墙这边有个矮脚小桌子，桌子上还有没有收拾的碗筷，看来以前原主和陆腾是各吃各的呀。想到这，不由扑哧一乐，因为屋内冷，也不敢脱了大衣，就着手收拾起来，心里想等站稳脚了，一定把这些恶心的粉色都换掉。听见外屋开门声，端碗出去一看，陆腾夹着一块通红的蜂窝煤进来，把炉火引上。顾小乐默默地看着引火步骤，心想这也没什么难的嘛。
陆腾到门边的脸盆架上的搪瓷盆里洗手，问站在一边的顾小乐：“晚上想吃点什么？”顾小乐还站那回想生活步骤，这么一问，端碗放到八仙桌上说：“都可以，要不我做吧。虽然穿越过来没有金手指，没有随身空间，这也不会那也不会，不过顾小乐做饭还是可以的。”陆腾显然有些不可置信地看着顾小乐，平时掉个脸就做一碗饭然后端进里屋吃的人，今天这么说确实让人惊讶。顾小乐暗暗心里骂着原主，一边不好意思地说：“我做饭还是可以吃的。”陆腾点点头说好。说话间，炉火也上来了，屋内也没有那么冷了。顾小乐脱了大衣，连里面的大红毛衣也脱了，从柜子里翻出一件黑色高领毛衣穿上，把头发三两把抓起来，扎了个丸子头。从里屋出来，看见陆腾只穿了连绿色衬衣，端着面盆准备和面，心想不冷吗？陆腾倒是看见穿着黑毛衣、扎着丸子头的顾小乐，觉得眼前一亮。本来就年轻，这么一打扮就更显得小了。见陆腾和面说道：“吃面条吗？我来做吧。”最后一想，不会擀面啊，然后立马讪讪一笑：“你擀面吧，我做卤，这样比较快。”陆腾看着他自圆其说的样子，脸上表情也松动些，了声就继续和面。顾小乐出去，从过道里自家这边碗柜里拿出一个盆，一看菜袋子里只有一个土豆，2个胡萝卜，碗柜上面还有报纸包的半颗白菜。这吃什么呀？挠头想想，臊子面吧。原主屋里窗台上好像有一盘蒜苗，就是大蒜摆在盘子里发出的苗，原本当花养的，管他的，今天吃了再说。这么一想，就拿了一个胡萝卜，一个土豆，半颗白菜，去走廊尽头的公用水房。一进去，有3、4个军嫂正在洗碗，本来还有说有笑的，见他进去都不吭声了。他冲大家微微一乐，自顾自地洗起菜。洗完出去，听到里面又恢复了说笑声，又把原主心里暗骂一顿。进屋看见陆腾正在擀面，袖子挽起，露出黝黑坚实的小臂，不禁又犯了下花痴。然后在陆腾对面放下菜板，把土豆、胡萝卜都切成不到1厘米见方的小丁，把白菜帮片薄也切成小丁。又进里屋割了小把蒜苗，切1厘米的段，然后把切好的菜端出外面。基本做饭都用煤气，这倒是省事了。打火放锅，倒了少许油，油热了，胡萝卜、土豆丁下锅，翻炒，又放了些豆酱、干辣椒段，白菜也进锅里，然后添水。等炖得差不多了，把蒜苗撒进去，一股清香就窜出来了。卤盛出来，锅刷了，添水，然后端菜进屋。陆腾已经切好面条，粗细均匀，像后来街上卖的机器面条，不由赞叹：“你太厉害了，以后家里吃面条就你负责擀面啊。”说完又觉得好像太不拿自己当外人了，不由呵呵一乐。陆腾也不由一愣，看着笑靥如花的顾小乐，心里一紧，无意识般地说了：“好晚饭氛围还是比较和谐，从2个人结婚到现在，算是第一次同桌吃饭。”陆腾吃着面不由暗叹，这卤做的确实好吃，稀里呼噜吃下去3大碗。顾小乐却戳着筷子，有些心不在焉。哎呀，穿越过来为什么是个怀孕的身体？这晚上怎么引诱对面这个男人？陆腾要是知道顾小乐的想法，估计得惊得跳起来。正准备说顾小乐怎么不吃，响起了敲门声。准备起身，陆腾已经站起来，说：“你吃吧，我去开门。”开门见是隔壁的副中队长张立军。张立军见顾小乐背对着门正在吃饭，也有些诧异，不过没说，而是拉着陆腾出了门，低声说：“我小姨子陪丈母娘来探亲，能在你家借住几晚不？”陆腾毫不犹豫点头：“可以呀。”张立军看了眼屋里，说：“他能同意不？”陆腾也有些拿不准，
不过看今天这样，应该是可以吧。嘴上说着没事。来吧，张丽君又看眼屋里的顾小乐说，行，本来家里就地窄，又有2个孩子，我去队里睡也住不下，让凤华一会过来啊。陆腾毫不在意道，行，我们这也吃完了，没事过来吧。顾小乐在屋里吃着饭，耳朵可是注意的门外的动静，一听有人借住，乐了，正愁不知道怎么把这个男人拐上床呢。等陆腾进来，顾小乐已经吃完，开始收拾桌子。陆腾看一眼顾小乐说，一会丽君小姨子凤华过来和你住几天。顾小乐一听和自己住，这怎么行，打破自己计划了呀。想了下说，你在外面小床前拉个帘子，一会让他住这吧。说完不等陆腾回答，把碗筷放盆子里端出去洗了。这个天水还是刺骨的冷，放了碗赶紧进屋，把冻得通红的小手放炉边烤。看见陆腾真的在墙两边砸了钉子，拉了一道帘，眼睛又乐得弯成月牙，手暖和点了。想了想，又进屋把粉被子抱出来，把小床上陆腾的被子抱进去，自己男人的被子岂能让别的女人盖？陆腾挑眉有点不解，倒也没吭声，帮着把又拿出来的床单铺好。这时张丽君的爱人凤梅也领着妹妹进来了。张丽君和妻子都是山东人，凤梅一看就有山东人的豪爽劲，嗓门也大，一进屋里说，陆队长，嫂子给你们添麻烦了呀。虽然凤梅平日也不喜欢这个顾小乐，可是今日有事相求，也不得不说2句客套话。顾小乐见比自己大这么多的女人喊自己嫂子，倒有点不好意思了。凤华好像见过陆腾，笑吟吟的道，泽凯哥又给你添麻烦了。陆腾淡淡开口，不必客气。顾小乐却觉得这中间有猫腻，不由打量了下凤华，25、6岁，个子细高，得有1.7米吧，鹅蛋脸上丹凤眼微微上挑，看着陆腾时眼中闪着不一样的光彩，高鼻梁，薄嘴唇，一条黑黝黝的大辫子搭在胸前，红色的对襟棉袄，黑色裤子，亭亭玉立，还有鼓舞媚劲。顾小乐心中立马警铃大作。凤梅把妹妹送过来，没多待，客套几句就走了。至于凤华，听说让自己睡外屋，有点惊讶，倒也没吭声。陆腾随顾小乐进里屋后，有点不自在了，打顾小乐随军来，他进这屋次数屈指可数。而顾小乐此刻心里雀跃，然后看着站着不动的陆腾，说，我去打洗脚水，你先坐着。陆腾一听，立马转身说，我去吧，你待着。不等跨出门，手被顾小乐拉住，指指外屋，有人在，你进进出出不方便，我去说完就出去了。陆腾却觉得手跟被烫了似的，热起来，刚那小手柔软的触感久久残留不去。等顾小乐进来，陆腾已经恢复得跟没事人一样，坐在床边。顾小乐把水放陆腾跟前，你先洗，我一会再去打水。陆腾闷声，不用，你先洗，我就用这水洗。顾小乐看眼陆腾，也不矫情，脱鞋脱袜子，洗洗擦干脚，上床。等陆腾洗完，顾小乐已经脱了毛衣棉裤，就剩贴身的秋衣秋裤，躺在被窝里，露一小脑袋，眼睛亮晶晶地看着陆腾。陆腾看着身子也有些僵硬，再艰巨的任务也不如现在这般纠结呀。最后还是一咬牙，脱了裤子，只剩秋裤和衬衣，钻进被窝。这回的被子还都是1.5米宽2米长，军被也是如此，所以如果2人离得远了，就盖不住。陆腾平躺下后，双手放在小腹部，也不敢乱动。而顾小乐到底还是有点羞涩，也安静地躺着。顾小乐就安静了一会，身子就拱来拱去。陆腾更是备受煎熬，顾小乐身上的馨香若有若无地飘进鼻子，而柔软的身子也紧紧地贴着自己。顾小乐到底是折腾一天，有些瞌睡了，
翻过身面对着陆腾，拉起他一条胳膊放自己脖子下，然后脑袋枕在陆腾肩窝处，才安静下来，一会呼吸就平稳起来。可苦了陆腾，顾小乐胸前的柔软几乎紧紧贴在自己身上，身体紧绷，感觉自己都快燃烧了。最终陆腾也翻转过身，面对着顾小乐，把顾小乐娇小柔软的身子搂进怀里。也许可以试试好好生活。外屋的凤华却辗转难眠，从第一次见到陆腾，他就喜欢他，听说他结婚，可是过得并不好，所以鼓足勇气又追来。见到顾小乐温婉的模样时，又觉得自己没有希望了，不由心酸起来。为什么是自己先遇见的，却不属于自己呢？也许怀孕的缘故，顾小乐睡得特别沉，一觉醒来，发现身边已没有人，估计陆腾已经去营区训练了。突然没有了昨天刚穿越来的兴奋感，有些迷茫了。他对现在这个年代完全不了解，隐约记得上学学过这个时期刚打破大锅饭，分产到户，但生活还不富裕，许多人家精粮不够吃。顾小乐突然发现自己在这个时代如果想独立生存，压力很大。难道要依附于陆腾？这绝对不是他的性格呀。躺在床上怅然半天，决定先熟悉环境，然后看看自己能干点什么的同时，再攻下陆腾这座冰山。想通了，心情大好的顾小乐迅速起床，到了外屋一看，单人床前的帘子已经拉开，被子也叠得整整齐齐，凤华也早走了。火炉上的水壶盖反过来盖着，上面放着个饭盒，里面放着白煮蛋和一个大馒头，边上的小锅粥亦已经熬得粘稠，散发着阵阵米香。八仙桌上放着一碟切好的咸菜丝。顾小乐看着心中暖暖的，这个男人面冷，心还是很细的。赶紧洗漱后，坐在桌前慢慢地吃着早餐，然后思考着一会该去哪转转。楼道里已经有人走动，还有人几个小声聊天声。顾小乐本来不想关注外面的聊天声，奈何隐约听到自己的名字，不由侧耳细听，只听一个尖细的嗓音说：“谁说不是呢？陆中队长那么好个人，娶个这么个媳妇，也真是够闹心的。”又一个甜蜜的声音跟着说：“你们也不要这么说，也许顾小乐真的因为怀孕摔倒这事变好了呢，对泽凯哥可是一件好事呢。泽凯哥这么大岁数了，也该有个属于自己的孩子了。”顾小乐听着心中冷笑，这白莲花一样的声音恐怕也不是什么好人。果然又一个女人开口：“小月，你说当初大家都看好你和陆中队长，怎么突然就分手了呢？像你这样温柔贤惠的女人才能配得上陆中队长啊，可不是吗？都说这娶妻娶贤，谁娶了老婆不是希望回家有个热乎饭吃，有个热炕头睡？”尖细声音附和。小月似乎有点着急的争辩：“哎呀，两位嫂子，你们可不要胡说，我和泽凯哥本来就没什么，这让外人听见，再误会了去。”顾小乐已经可以肯定，这三个人是故意说这些给他听了。好歹顾小乐也在21世纪混过几年公司，见过勾心斗角的人，这点弯弯绕绕岂又听不出来？心中不禁冷哼，这个陆腾招的烂桃花看来还真的挺多，看来自己得赶紧给自己找好谋生退路，万一陆腾只空有其表，自己也只能收拾迷恋全身而退啊。毕竟目前来说只是心动而不是爱啊，只是肚子里这块肉。想到这又恼火了。门外议论依旧在，顾小乐站起身走过去，猛地拉开门，过道里三个女人突然吱声，神色各异地看着顾小乐。顾小乐扫了一眼三人，两个倒是认识的，一个圆脸大眼，身材也比较丰腴，没记错应该是教导员郭华强的妻子向敏。另一个瘦高身材，细眉细眼，高颧骨，是三连长的妻子李娟。剩下一个不认识的，应该就是叫小月的吧。个子纤细，165左右，身上穿着一身合体的军装，五官更是精致，瓜子脸，柳眉杏眼。
秀鼻挺翘，小嘴因为错愕而微张，看着就不由让人生起种保护欲。顾小乐心思千回百转，脸上倒是不动声色，露齿一笑，说：“好热闹啊，外面多冷，进屋来聊啊。”三人均是一惊。这顾小乐何时正眼瞧过他们？每次看见他们都是吃鼻冷哼的。向敏倒是先回过神，笑着摆手：“不用了，小月也是过来看看凤梅嫂子的妈妈，说是昨晚过来就有些不舒服，这不在楼道遇见，就聊了几句。”顾小乐心中冷哼，这是聊几句？跑自家门口聊自己的是非，真是可笑得很啊！池小月不等顾小乐出声，就开口：“小薇，听泽凯哥说你怀孕了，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有不舒服可以到卫生队找我呀。”顾小乐心想，原来是部队的军医呀。不过这话就说得很有意思，表面听是阴阴的关切之心，其实还有一个意思就是，你看你怀孕这种私密事，你男人都会告诉我，可见我俩关系不一般啊。顾小乐上一世从16岁就开始半工半读，游走于很多行业，见过各色人，岂看不出池小月的小心思？半垂目，凄然地说：“是啊，我觉得二人世界还没有过够呢，就有了孩子。想到马上就要变成一家三口，还是很不适应啊，也算变相告诉池小月，我们都一家三口了，你就别惦记了。”池小月心里一疼，脸上倒是没有任何表现，微笑着：“是啊，你这头3个月可要注意了，不能再像昨天那样大意了。”“对呀，嫂子，你昨天可是吓到我们了，万幸没事啊。”尖细嗓子的李娟接话道：“昨天是我太冲动了，以后一定要小心，要不泽凯这么大岁数，好不容易有个孩子，该多难过呀。”顾小乐装得很实交的样子。池小月看着笑语嫣嫣的顾小月，心中不由悲伤起来。按顾小乐以前的性格，听见他们在背后说他，定会冲出来尖酸刻薄地讽刺一顿。可眼前这样，让人生不出讨厌来，是不是代表陆腾也会开始不讨厌他？心中酸涩难受，哪里还待得住？说：“嫂子们，你们先聊着，我出来也有会子了，得赶紧回去了。”然后冲3人点点头，疾步离去，仿佛背后有人追赶一样。向敏和李娟也同时找借口离开。顾小乐看着3人各自离去的背影，暗道：果然女人多的地方是非多啊，却忘记自己也是小女人。因为中午陆腾也没有回来，顾小乐看看家里也没什么菜，以前的菜都是厚脸皮去炊事班生要的，现在万万做不出这种没脸没皮的事。然后翻箱倒柜整理了夏原主的衣服，边整理边感叹，这也都太老土了，怎么穿啊？而自己又笨的根本不会做针线活吧，就是想修改也无从下手，挑出一些相比较而言不那么老土，剩下的都叠好塞进柜子底层。还有大红的纱巾，那个年代特别流行，春秋时脖子系个大红的纱巾，在脖子前绑个大花，要不就是用纱巾做朵大花扎到辫子上。顾小乐想想就不由一阵恶寒，赶紧将纱巾塞进最里面。一番收拾下来，倒也有些收获，倒出一把零钱，有10块、5块、1块、2块，共有100多块。顾小乐知道，在这个时代100多也算一笔不小的巨款呢。而且这会也没100元大钞，最大面额就是10块，而且比后来的新版人民币要长点，人们爱称块钱叫大团结。顾小乐有点小激动，想着自己是不是也可以学着拿着这些钱做点小生意啥的。一顿折腾后也有些困了，直接倒头盖被呼呼睡起来，打算醒了再考虑怎么挣钱。等顾小乐一觉醒来，天色已经暗了下来，只觉一时清冷。怎么生了炉子还这么冷？七手八脚爬起来到外屋一看，炉火已经熄灭。暗嚎一声，怎么忘了这个得要隔段时间换次煤呢？顾小乐决定自己生火，转了一圈找到火柴和一些废报纸，先把灭了蜂窝煤都拿出来，点上报纸，报纸着起来后，把新的蜂窝煤放上去。
明明着的很旺的报纸一下子冒起了浓浓黑烟。顾小乐打开炉门，使劲吹起来，浓烟呛得他一阵猛咳。记得电视上野外生存是这么点火的呀。顾小乐不得法地抓抓脸，想应该多找点报纸、止咳之类的来点。陆腾经过一天的训练后，在队里洗了澡，然后又抓住几个副手，制定新的作训计划。中队教导员郭华强质疑，这其中有不少新兵，虽说单兵作战能力很强，可是咱们这毕竟是特种部队，一下加大这多高的力度，是不是太狠了点？副中队长张立军倒是有不同意见，加大力度我倒没什么意见，只是最近天气不好，很多战士反映今年的皮大衣不抗风。陆腾挑眉，皮大衣不都是一样的吗？今年怎么就不暖和了？不要找任何不能成为借口的借口。一连长王晓东也反映今年的皮大衣确实是不如往年，今年我领了件新的，前几天不小心划开个口子，里面根本不是羊毛的。陆腾眼里不由升起阴鸷，皮大衣每年都定额配发，西北寒冷，里面的填充物都是羊毛羊绒加工而成的，如果不是，就是有人在打军用物资的主意呀。半天陈升道这件事不要外传，如果真有人打军用物资的主意，一定不能打草惊蛇了。众人都一脸凝重，本来的作训会议也改成了研讨物资被调换的内容。等会议结束出来，暮色已浓。张立军追上陆腾，递上一根烟，晚上去我家吃饺子吧，我岳母过来，改善下生活，叫上嫂子一起过来。陆腾苦笑摇头，算了，小薇你又不是不知道，到时再搅的大家都不高兴。张立军也不知道怎么劝解，只能宽心地说，现在都有孩子了，慢慢会好起来。陆腾上楼就发现自家门缝有烟冒出，一经飞快推门而进，屋内浓烟更甚。只见顾小乐蹲在炉子跟前，头发随意地挽在脑后，几缕发丝垂在脸庞，白皙的小脸跟个小花猫一样，一道一道的黑，眼睛因为呛得流泪也红彤彤的，可怜巴巴地望着自己，顿时觉得心中一软，眼中也不由闪过一丝笑意。顾小乐见陆腾回来，顿时委屈得不得了，嗷呜一声起来，奔进陆腾怀里，搂着陆腾精壮的腰，呜咽，陆腾，你怎么才回来？我都要被呛死了。被搂着的陆腾身体不由一僵，还不适应顾小乐如此热情的投怀送抱，心中也不由划过一阵异样，低头看着正泪眼汪汪瞅着自己的顾小月，情不自禁地用手指拭去顾小乐脸上的泪，手指下滑腻的皮肤让陆腾有点不想离去，也确实没有离去。顾小乐细嫩的皮肤因为陆腾手指上的枪剪摩挲着，有些酥酥的麻痒，不禁小脸通红，也忘记了哭。还是陆腾先回过神，火灭了，你可以去隔壁借块火种啊。这样点是点不着的。顾小乐心中苦笑，自己点这半天火，狼烟四起，左邻右舍早应该闻到，却没有一个人过来问，可见自己多不招人待见，何必又厚脸皮的去求人呢？脸上却嘿嘿傻了，我以为报纸就可以点着呢。陆腾推开顾小乐，过去把窗户打开跑烟，然后准备着手生火。顾小乐也不觉难为情，挠头问，咱们晚上吃什么呀？咱家什么菜也没有，我也不知道去哪买。陆腾抬头，你中午也没有吃饭吗？你怎么不去炊事班要点菜去？其实每次顾小乐要过菜，陆腾都随后过去把菜钱补上，不想今天顾小乐竟然宁可饿着，也不愿去要菜，真的是和以前不一样了。陆腾边捣鼓炉子边说，我先把炉火生好，然后去炊事班买点菜，明天我带你出去买些菜回来。顾小乐一听要带自己出去采购，使劲点头，心想这可是太好了。等陆腾借了火种回来，把火生好，屋内的烟也散得差不多了，去把窗户关上，转头看见小花猫一样的顾小乐，冷峻的脸也变得柔和了几分，低声说，你要不要先洗个脸？顾小乐呆愣了下，忽然意识到此刻自己脸有多脏，惊呼一声，
赶紧冲到脸盆前一脸，也就错过看见陆腾上扬的嘴角。顾小乐梳洗完，没等陆腾去炊事班借菜，李凤华笑意盈盈地端着2盘饺子进来：“泽凯哥，快吃饺子，我妈今天包的肉饺子。”然后又看向顾小乐，不情愿地叫声嫂子。顾小乐只当没听出他的不情愿，有吃的谁还计较这些有的没的，赶紧笑呵呵地坐到桌前，看着桌上的2大盘饺子，眼睛乐得都弯成一条缝了。中午没吃，现在早饿的前心贴后背了，何况自己还是孕妇，虽然没有任何反应，嘴里急切喊着陆腾，我还要吃2瓣蒜。拿着碗筷过来的陆腾把筷子和碗递给顾小乐，对李凤华说：“你也坐下一起吃吧。”然后转身去拿蒜头。李凤华也随走随说：“我回家吃，家里今天包了不少呢。”顾小乐眯着眼睛目送李凤华出门。陆腾过来就看见顾小乐一脸神色不明地看着门口，递过蒜头说：“赶紧吃饭吧，不是饿了吗？”顾小乐回神哦了一声，夹起一个饺子，一口咬下半个，越嚼越失望。这回家条件都不是很好，那可能真的是肉蛋饺子呢？都是买了猪板油，切成丁化油，剩下的油渣收起来包饺子时和瘦肉一起剁了，包成饺子。这样的饺子在口感上就会不好，而且多吃几个就会觉得特别油腻。可这个时代，偏远农村很多人肚子还是很缺油水的，逢年过节才能吃上这么一顿，自是觉得非常美味了。顾小乐一口大蒜一口饺子，勉强的吃了半盘子后，就腻得吃不下去了，放下筷子，拿起桌子上的暖壶倒了半缸子热水，又给陆腾倒了一缸子，递过去。陆腾接过水：“杨梅，你怎么不吃了？不是中午也没吃，多吃点。”顾小乐抿了口开水说：“兴许饿过劲了，现在倒是不怎么饿了。要是实话说，饺子不好吃，估计陆腾得用眼刀子杀死自己。”陆腾也没多说，当兵的吃饭本来就快。顾小乐看着陆腾一口一个饺子，虽然吃得快，却不狼狈，反而有种狂野的性感。又想起早上池小月给上的烂眼药，全是言情小说的狗血套路啊！吃完饭，陆腾主动起身收拾碗筷，拿去洗了。顾小乐也没有动，就喜欢这种有眼力见的男人。等陆腾洗完碗筷回来擦桌子时，借住的李凤华就过来了。顾小乐腹诽，吃了饭就过来睡觉，也不怕不消化，嘴上却冲着陆腾一本正经地说：“咱俩晚上都吃了大蒜了，一会都得好好刷牙，要不睡一个被窝，互相熏着多难受。”陆腾擦桌子的手一滑，这丫头怎么什么都说，太口无遮拦了。而刚踏进门的李凤华脚步也是一顿，脸色灰暗，说：“你们吃完了？我娘今天不舒服，想着早点睡下，所以我吃完就过来了。”顾小乐心里笑翻了，气吐血了吧？就是要气死你们这些狐狸精！呵呵，笑着：“好啊，正好我们也准备洗漱休息呢。天冷也没什么事可干，还是被窝里暖和。”李凤华彻底不吱声了。等陆腾和顾小乐洗漱完进屋后，一拉帘子，躺在床上生闷气，心里却也酸涩难当。陆腾和顾小乐因为有了昨晚的和谐相处，倒也少了些拘束。顾小乐脱衣上床，钻进被窝，转头问：“明天咱们去哪里买菜啊？”陆腾拿起一本书靠在床头枕上，坐部队的给养车去。哦，顾小乐抓着头发说：“我想洗澡，哪有女澡堂啊？”陆腾看了一眼顾小乐：“等明天回来，你先去澡堂洗，我在外面给你看着。以前不都自己去镇里洗，这次怎么不去了？”顾小乐又好奇地勾起头看陆腾，看的竟是一本英语书，下面写满了注解，乱七八糟的。陆腾看顾小乐探头看书，赶紧合上。顾小乐看到了封皮上的内部资料，原来是机密，可是还是忍不住说：“我刚看那一眼，翻译是错误的，应该是
MK37远程相控阵炮兵侦察雷达，而你的注解是错的。陆腾彻底惊呆了，吃惊地望着顾小乐。其实陆腾虽说上过军校，可是那会刚经过10年星号百废待兴，根本就不注重英语。因为这内部资料又不外传，只能几个会点的东拼西凑翻译学习，准备整理下有机会拿到省军区一起探讨。没想到顾小乐只看一眼就能找到错误，不由正色道：小薇，你要发誓今天看到的不能对任何一个人讲。顾小乐见陆腾神色凝重，意识到这是不是闹着玩的，也坐起来，举起手说：我发誓，我今天看到的不会告诉任何一个人，包括父母至亲。心里想，我在这个世界也就与你亲了。陆腾知道本身今晚将资料带回来就是不对的，万没有想到顾小乐竟会英语，而且这么好。有些疑惑，没有读过大学的他怎么会如此深奥冷僻的英语单词？顾小乐在21世纪好歹也是英语科班出身，毕业后又在外企做的国际贸易，经常和外国人打交道，所以这些对他来说都是小意思。看着陆腾纠结的表情，顾小乐低声：我也许可以帮你翻译，这样你不懂的单词抄给我，我翻译给你。陆腾想想，这确实是一个好方法，然后下床在梳妆台上拿笔和纸把不懂的都抄下来，然后坐上床和顾小乐面对面，头对头的低声讨论起来。顾小乐的美式英语发音很标准，而且加上声音软糯。陆腾抬头看着顾小乐随便挽着的头发在脑后，微低的头露出弧度优美、纤细瓷白的脖颈，黑色发丝贴在，竟有着要命的诱惑。再加上耳边细语呢喃，不禁觉得心中一阵阵的悸动。在顾小乐的专业指导下，陆腾茅塞顿开，嘴角也不由得扬起，看着顾小乐的眼神也暖了好几分。顾小乐很高兴自己还有这么点小小的用处，可以得到陆腾的赏识。看看时间也不早了，因为明天要一早去镇里。陆腾收好书和笔记，上床躺下说：睡吧，明早咱们就在镇上吃早饭。顾小乐心里因为俩人有了不为外人知道的秘密而窃喜，毫不客气地拉过陆腾的胳膊枕上。陆腾看见缩在自己怀里的小妻子，第一次觉得这个婚姻也没什么不好。一夜好眠，第二天天微亮，陆腾就准时醒来，看见顾小乐几乎整个人都趴在自己身上，一条腿也跨在自己腰上。陆腾觉得这比自己在雪地潜伏3天3夜不动还要考验毅力，现在是完全没有任何定力。看着怀里睡得小脸粉嫩，厚嘟嘟的小嘴微张，身上柔软的触感，身体的每一个细胞都在叫嚣。正在脑海里使劲压抑这股欲望的时候，顾小乐突然悠悠开口：你是不是想亲我？陆腾差点被自己口水呛着，这个小丫头自从晕倒醒来后就不时风言风语，还没羞没臊。没等陆腾回过心神，薄唇就被软糯的小嘴堵住，还调皮地用小舌头舔了一下。陆腾彻底石化了，香甜的滋味送到嘴边又岂能放走，于是化被动为主动，一翻身压在顾小乐身上，加深了这个吻。顾小乐虽然羞涩，不过也兴奋不已，终于吻到手了，双臂抬起环住陆腾的脖子。两人吻得忘乎所以的时候，突然听见敲门声：泽凯哥，我走了呀。陆腾倏地起身应了一声，低头看身下的顾小乐，目光迷离，双唇红肿，有一丝尴尬。赶紧起来，咱们准备去大门口坐车。相对于陆腾的不自在，顾小乐的心情可是大好，傻乐着起床洗漱换衣服。原主的衣服被挑拣的也没几件能穿，套了条黑裤子，黑毛衣外面穿了件娃娃领的苹果绿短大衣，样式一般，呢子的料子也不像后来的羊绒细软，而且有点硬的扎手。头发打毛随意挽在脑后，原主家庭条件不错，竟然有双粗跟得到脚脖子的小靴子，不过就是样式是包脚小尖头。
穿上倒也不难看。穿好出来，就见陆腾看他的眼神一亮，就知道自己这么打扮对了。本来皮肤就白，苹果绿衬的脸更加白皙粉嫩，而且在这个季节，绿色又给人带来一抹生机。陆腾轻咳一声，打破自己的尴尬，我要先去办公室放资料，你是跟我一起，还是在家等我？一起吧，左右我在家也没事。对了，咱们回来不会火又灭了吧？顾小乐觉得自己太长心了。陆腾一头黑线我已经封好了，就是天黑回来也不会灭。哦，应声出门，看着陆腾锁了门，才跟着下楼。这个时间正是做早饭的时候，楼道里有人不时经过，见到陆腾都会打声招呼，但却没理顾小乐。陆腾也发现这一现象，有了早晨的一吻，突然希望顾小乐也能融入到这个圈子。转头一看，顾小乐一脸无所谓的样子，又不知道该如何开口，只能闷声往前走。3月初的西北，早晨的空气还是比较冷冽的，吸入鼻孔都能感觉凉气沁入肺里。顾小乐深深吸了2口，好歹没有霾啊。想到此，不由咯咯乐起来。陆腾侧目看着笑死了，双眸更加灵动的顾小乐，就不由想起早晨那个缠绵的问，不禁喉头一紧。顾小乐自顾自地乐完，对陆腾道：“我想找份工作。”“你现在怀孕呢？找什么工作？”陆腾不解顾小乐扶额长叹，又忘了自己是怀孕的了。沿着不宽的沥青路走了10几分钟，到了一幢2层小楼前停下。陆腾让他在楼下等几分钟，他去放了资料就出来。看着楼门口站着笔直的哨兵，也知道这里是军事禁区，不是普通人能去的。倒是楼前空地边的篮球场上，有几个估计是家属的妇女站着说笑着，估计都是等给养车一起去镇上。因为部队离镇上比较远，又没有通车，每次出去都是搭部队给养车到镇里，再到约好的时间地点等车一起回来。竟然看见李凤华和李凤梅姐妹俩扶着一个60、70岁的老太太。这回生活水平不好和又长期干农活的原因，人都普遍显老。顾小乐想着昨晚吃的饺子，不管好吃与否，毕竟是人家的一片心意，所以还是上前去表示感谢。凤梅嫂子，这是你家大娘吧？身体好些没有？对于顾小乐的落落大方的示好，李凤梅还是惊着了，连声好多了，这不是来也没地方去。说着带他们去镇上逛逛，一旁的李凤华眼睛一翻，头扭一边去了。凤梅娘倒是乐呵呵，这姑娘长得真俊吧，地道的山东口音倒也不难懂。顾小乐被这么一夸，也不禁不住小脸微红。说的正热闹的时候，陆腾也过来了，自是对老人家的一番嘘寒问暖，同时邀请晚上来家吃饭。顾小乐虽然就和陆腾相处了这么2天，但就是笃定的知道，他说来家吃饭，一定就是不带虚假客套的。不多时，给养车徐徐开来，就是辆老款的解放大卡车，后面用绿色帆布棚着。为了方便坐人，车厢两侧担了2条巴掌宽的木板。因为给养别驾驶室本来就有一个司机，一个采购的司务长，陆腾就让凤梅娘坐到驾驶室，毕竟岁数大，道又不好走，一路颠簸的，而且私心里也想挨着顾小乐坐。安排好老太太后，大家又让着让陆腾2口子先上。顾小乐在陆腾的帮助下，一脚翻进车厢，抬眼一看，里面自己坐着的2个人，暗叫不好，出门没看黄历，怎么遇见了池小月？旁边一个和池小月年龄相仿，倒是不认的，